视频记录生活，大家好，我是木头炮。来到南宁这边呢，也有2、3天了，帮我妹租好了房子。我看有不少的网友说，他1个月工资3000多，要花掉1/3来租房子，确实是有点贵呀。但是没办法，像300、400块钱的那种房子的话，里面什么都没有，最多也就是有个厕所，什么柜子啊、桌子啊，那些都还不如租这个800块钱的，因为从这里到我叔那里的话要11公里嘛，他每天来回都要骑那个共享车，要10几块钱的，1个月也得200、300块钱了。还是租一个近一点的，他也不用每天起来那么早，而且上班的话走路都能够走得到，也就1.5公里左右吧。这边的话水电费也便宜，水费的话是2.5块1吨，电费的话是5毛钱1度，跟老家的话是差不多的。不过像这种天气开空调也挺费电的。然后呢，我买了一个电风扇给他用，还买了这个什么扫垃圾的扫把、拖把什么的给他送过来啊。一会儿的话也要回家了。刚才接到那个医科大主治医生打来的电话，他说呢，过个几天，准备要安排我们去医院里面住院做放疗了。我得回家里面去商量一下，看是怎么个打算。这里也算是个繁华的地段吧，周围全是高楼大厦。哎呀，这里面一排或者全是房子。我妹的话就住在这一间，外面是一个阳台啊，可以挂衣服。哎呀，把这些东西放在这里。她还在睡觉呢。因为晚上差不多要通宵上班了。哎呀，这空调开的是22度。好了，没什么好整了。现在是中午的12点半了，先找个地方干饭再说。这天气有点热，下午的话想先去邕江边上游个泳，再回去。这里面是个城中村。找到一个快餐店来。扣肉，还有烧鸭，一碗杂汤，米饭，白粥。吃完饭后，来到了邕江大桥，看这个水非常的绿啊。树底下阴凉，这边是古城墙啊。游了2圈上来，哎呀，现在不怎么热了。来，我靠，这个楼梯太滑了，我一只手拿着手机也可以游上1圈。但是不能够游得太远，游远的话就有点控制不住啊。
啊，好，可以。这边呢有一个围栏，水流的话不是很急啊。来潜水。哇！哎呀！坐了1个半小时的大巴车啊，现在呢已经到古拉镇的汽车站了。上车以后，我才发现，我之前不是带我妹到镇上来坐车嘛，然后呢，我那个钥匙的话还在她那个房间里面，没有忘记带回来了。因为昨天带她去那个苹果市那里的时候，我把包里面的东西全部都倒出来了。然后呢，清理东西就差那个钥匙啊，没办法。刚才呢联系了我妈，叫她把那个备用的钥匙拿过来给我。我那个摩托车的话放在保管单车那里放了2、3天了。哎，真的是有点粗心大意呀。好了，他马上也到了。到了。哟，还是回到村子里面舒服啊，没有那么拥挤，空气都新鲜点。关于昨天发的那条视频，有很多网友说让我要有担当，让我去找工作挣钱供我妹去读书。哎，说的容易做起来难啊，不是你们想的那么容易啊。在这乱世洪流当中，能够站稳脚跟就已经很不容易了，想要出人头地简直是难于上登天了。现在的话也不像以前收入可以啊，不管是直播也好还是拍视频也好，现在这个情况都已经跌到谷底了，视频收入有跟没有都没啥区别了。而且我也不怎么爱直播，加上有些网友说可以去找个工作，送外卖都可以，有你们想的那么简单吗？干什么都是要本钱的呀！再上我老爸病的话，也是要有人照顾啊。然后呢，过个2、3天吧，又要到那个市里面的肿瘤院去那边做放疗。我妹的话，如果要供她去读书，光学费就得1万多啊！我现在都成这个鸟样了，我哪有条件了？然后呢，她每个月那个伙食费加一些生活费的话，就要1500到2000。哇靠，这个一年算下来就得3、4万块钱，我哪有这个实力啊？加上我妹的话也不是读书的那块料啊，那个什么工程什么那个学校，我感觉也不怎么好，有点偏僻啊。就算现在出来，就算再读个1、2年书出来，又能怎么样呢？很多大学生都找不到工作。你可以想想，如果要供他2年的话，那得花7、8万块钱。我感觉他出来都挣不到这个钱，还是算了吧。反正呢，他也没有这个想法要读书，也不是学习好的那一块料吧。行了，老铁们，今天的视频的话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